一个美女从2个青年面前走过，两人觉得这是今晚脱单的最后机会。他们打赌，如果女生回头就上去搭讪。果然，女人不知道，她不经意间的回头竟然会救自己一命。他们猜拳，输了的人上去要号码。突然，两人看见黑车驶走，赶紧追上去，3个街区后还是以失败告终。两人是警察大学的学生，在艰苦的训练环境中结下友谊。当看到室友有女朋友后，蠢蠢欲动，特地向教授请假找女朋友。没想到目睹了一桩绑架案，两人赶紧去最近的警局报案。但警察们为了找富人的孙子都出动了，只让他们耐心等待。女性遭绑架后，通常7个小时之内会发生不测。无奈之下，两人决定自己调查。他们回到案发现场，发现女子掉落的年糕，找了无数个街区之后，终于找到了制作年糕的小店。老板告诉他们，女子就在对面的风俗店工作，躺在美女的腿上。男主打听到了女子的地址，他们敲响房间，开门的是一个男子，听到警察2字，立马吓得从窗户逃了出去。两人追了出去，在车库拿下了男子。逼问之下，男子承认自己把女子卖给了犯罪集团，一个专门贩卖女子卵子和器官的组织。顺着男子提供的线索，他们找到了集团地址，一整排阴暗潮湿的房间内关押着许多高中女生。2名学生还不知道，他们即将面对的是一群毫无人性的杀人狂魔。他们抱起一个往回走，结果在杀人恶魔面前，2个学生显得手无缚鸡之力。醒来时，两人被吊在空中。犯罪打算贩卖他们的器官，不过凭借着身体素质，他们还是挣脱了绳索。打开门，本想悄悄离开，结果还是被发现。两人踩着犯罪逃了出去，所有的犯罪都追着出来。危机时刻，一辆轿车冲出来，两人看到警车紧急奔过去。犯罪见形势不好，放弃了追逐。两人赶紧冲进警局，告诉了警察犯罪的恶行，但警察说调查前要先确认身份证。两人身份证已跑丢，但警察必须按照流程走。争执中，第2天，学校的教授保释了他们。教授报警，却被告知需要几个月后才能处理这件案件。更要命的是，教授警告他们不要擅自行动，不然将会被退学。两人伤痕累累回到学校，冒着退学的危险，决定亲自救出少女们。他们从管理中心借到武器，训练，认真听课，还委托在警局的教官查到了和犯罪交易的医院。这一天，犯罪们的交易又开始了。他们扛起少女，把少女整尸的拉进医院，然后买卖。病床上，医生抽出一根细管，伸进少女体内，感叹着。车库里，2位男主冲了出来，一番激烈的打斗，处于弱势的两人依靠电击枪以少胜多。他们走进电梯，门打开时，两人在杀人魔面前显得有些无能为力，一次次被暴击，毫无还手之力。但最后两人相互配合，前后夹击，最终制服了恶魔，然后打开手术室的门，救出了女子。再打开另一扇门，这里躺着无数被麻醉的少女。他们给教授打了电话，警察闻讯赶来，救出了所有高中少女。